信与不信不能同负一恶，所以你一定要受洗啊！我也不懂啊，就受洗吧，啊，就参加慕道班了，然后就开始报名啊，报名以后，然后做洗啊，洗完起来了，我是这样受洗的，我也不懂，然后就起来啊，可以结婚了，可以结婚了，就这样子跟我太太结婚了。然后结婚以后呢，还是怎么样？还是要礼拜天早上就要上教会，对，哦，就刚开始我就送她去，我说哎不要去了，那个人讲话我也听不懂，而且他讲的也没有我好，我说那你去就好了，我就送她到门口，然后呢。然后这个就有人建议他说，哎，如果你先生上教会呢，你就中午啊就做一餐好吃的，他喜欢吃的，你给他吃。偏偏碰到我跟这个人跟参孙一样，又好色又好吃啊，所以这个就喜欢啊，他每次中午呢，他说你跟我去教会呢，哎，我就他就做一顿好吃的，哎，我讲哎这个有利可图哦，还不错嘛哈，我上一顿。这个早上10点钟去那边坐2个钟头，中午就一顿啊很丰富的午餐可以吃。啊，我太太那时候呢就很用心的做中餐给我吃，真的啊，我就是个好吃好色之徒啊！啊，为了追老婆追到教会，然后为了吃呢就上教会啊，就这样子，结果就开始但是呢还是怎么样，还是听不太懂，所以还是打瞌睡，然后还是睡到这三一颂唱起来就还睡到会打呼。哇，我老婆这个是啊，她真的很委屈啊，因为在旁边一个人，人家在聚会，她在那边，有的不敢太大声，对不对？太大声就被他 K 下去啊！我也很痛苦，她也很痛苦。真的，当时信耶稣是这样子信的，可是一直到圣灵进入到我的心里面，我才开始所谓的重生，才开始重生。所以为什么说受洗不见得就能够有很好的基督徒的生命？我们还需要真的在圣灵里面重生，因为很多人受洗了，但是呢，他没有在圣灵里面重生。所以我们看到，我说很多基督徒啊，真的很可怜，到底信什么？那是在盲信的里面。有时候是一种不信白不信啊，反正来这边有爱宴嘛，中午有的吃嘛，吃一顿回去也不错啦，也免得再做菜，再回家还要做饭啊。所以啊，我想说，现在大家天权人多了，没有爱宴了。以前小教会的时候，我们还每次都有爱宴啊，真的爱宴很好啊，都蛮不错的。我跟我太太刚信主的时候，我们也常常是成为爱宴的厨师啊。我太太都会，就是说，那时候我们都常常啊，就做一锅啊，用摩托车载着，然后就载到教会去啊，就是这个红烧牛腩饭啊。或者是咖喱牛肉饭啊，就这样一吃一锅或者做面。刚开始他也这样做，我也跟着他这样做。反正就很多人也是这样，不信白不信。有时候是蛮牛式的信息。什么叫蛮牛式的信息？就是礼拜天来刻补一下啊，礼拜天来补一下啊，补一下，然后就被振奋了啊。那接下来呢，这个礼拜1、礼拜2还不错，灵还蛮强盛的啊。到了礼拜3就怎么样？就像那个刻补那个灯，然后所以礼拜3就怎么样？要参加祷告会。然后我们牧师常常鼓励礼拜3、礼拜4来参加祷告会。祷告会是什么？再奋心一下，在中间的时候再把大家激励一下，然后激励到礼拜6、礼拜天，到礼拜天再来刻补一下，再来蛮牛喝一瓶回去。这个是蛮牛式的信息。但是真的，亲爱的弟兄姐妹，这个我们虽然讲的好像很好笑，但是真的这个 more 很重要。你到底在你的生命里面，你对这个信仰，你是用什么模子再去塑造，在铸造你的生命？你是用什么样的模子？所以你如果去读圣经那个哥林多前书第15章，当保罗论到复活的身体的时候，什么样的子粒就形成什么样的生命。所以今天在座的我们每一位不一样哦。可能你是苹果的生命，可能你是芭乐的生命，有人甚至是芥菜种的生命，有人可能是什么？有人跟是那个枣子的生命。每一个人的子粒不同。保罗的意思是在说这里，就是你的子粒，那个子粒就是果实有没有？果子啊，果子的那个种子，你的种子不同，将来结出来的什么？也是不同的树嘛，对不对？也是不同的生命，你懂我的意思吧？保罗用这样子来形容，就是说我们每一个人。如今在这个世上的日子里面，你是用什么样的模子在铸造你的生命？将来复活到天上也是什么样的生命？所以在耶稣就讲到说，我们的生命有两种根基，对不对？所以有金银宝石，也有什么草木和蝎，也有这样的生命。所以不同的生命，我们不同的这个所要去经营的。你将来复活之后，也会结出不同的子粒来。换句话讲，
换句话说，我们一旦成为一个跟随主的一个基督徒之后，我们先要知道什么？你到底信的是什么？而信是什么？是所有就是我们的信仰里面最重要的一个起点，对不对？信心、盼望跟爱心，有信、有望、有爱，其中最大的是爱。但是你要有爱之前，先要有什么？先要有信心。这个信是最基础的，人非有信就不能得神的喜悦。所以我们知道，信耶稣最重要的是第一个是什么？信心。第一个最重要的是信心。所以，请进到第二个大纲。所以我们用什么心态 ，right manner， 你用什么样的一个态度面对这个信仰，就很重要了，对不对？因为那个态度关乎你里面的那个模子嘛。你是用什么样的心态，什么样的心态来什么？来建造，或者是来 building 啊，来这个就是说对建造你的信仰，建造你的信心。很多时候，我想我碰到太多，24年我碰到太多的这个因为我又是牧师，所以我真的碰到很多主内的这个基督徒了啊，就会跟我分享我牧师我有很感动我要怎么样。我很多我常常听到我有感动我有感动。但是我想我走了24年的信仰，我自己这样的一个体会，我觉得我们尽量要小心，不要避免不要出于主观宗教情操的这种信心。什么叫做主观宗教情操的信心呢？就是这种信心是真的是出于我们自己的感动，还是出于神？我举个例来说，我们这样讲，我们翻到希伯来书11章，如果我们一起来看这段经文，好吧？希伯来书11章，这段经文是讲到信心一个很重要的一段经文。11章，希伯来书11章的第1节，信就是所望之事的实底，是未见之事的确据。Amen。这句话是很重要的，我们要把它背起来。信是所望之事的实底，是未见之事的确据。信心是什么呢？什么叫做所望之事的实底？如果我现在手摸这个谱架，有没有人可以告诉我这个谱架是什么做成的？铁啊！你为什么知道是铁？啊？摸得到，对不对？是所望之事的什么？实底的意思就是实化，就是实际很实化出来的东西。我摸到这个东西，你们说这个东西是什么东西？亚克力。为什么你可以说是亚克力？因为它是所望之事的实底。所以换句话讲说，信心是第一个是有理性的。你为什么知道这个是亚克力？因为在你的理性里面，在你的知识里面，你知道这个是亚克力。今天如果我问子信这是什么？塑胶，有可能他这么讲，对不对？因为子信的知识里面，他可能对不起，我不是恶意批评子信也许可能他可能知道这个是亚克力我的意思是说，也许可能真的不知道的人，他会说这个是塑胶，对不对？但为什么你知道这是亚克力？亚克力跟塑胶的差别在哪里？这就是什么？理性。换句话讲说，信心是需要理性的，不是说我有信心。那我请问你的信心是怎么来的？你的信心是怎么样的？你信心是不是出于神的话？是不是有神的主权在这个当中？你有没有把你自己让神的主权在你的心中？你的信心里面有没有神的慈爱、神的公义？你的信心里面有没有离开了圣经里面所讲的事情？所以，换句话讲说，有没有信心先必须怎么样？先必须要了解、认识神的话。这个是什么？磐石，这个是基础，是不是？如果说我们对于神的话认识不清，
你说要有信